点绛唇，访谋存叟难依吊饮。宋·周缙。午梦初回，卷帘尽放春愁去。昼长无侣，自对黄鹂语。絮影频香，春在无人处。移舟去，未成新句，一雁梨花雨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午后从梦中醒来，卷起帘子将满是春愁散去。白天时间漫长，无人作伴，甚是无聊，只能独自对着树上黄鹂自语。空中柳絮飘飞，隐隐传来频香，寻觅不到的春天原来在这里啊。乘着小舟去寻访旧友，两人正在梨花树下酝酿构思，一阵细雨打落梨花，落满砚台。